好老公就是这样，要体贴、啊。想到这嫁娶那心情，其实也是好厨师的条件，干不起。对啦，而且说真的，你看，所以嫁那个会煮菜的师傅真的是不错。先生啊，太太，好不好？这都是别人的另一半，就是你常要面对。那他心情好，你就比较轻松了。跟讨街赶快。对啊，你就比较轻松啦。他如果跟老板一样，老板心情好，你日子很好过。对啊。老板心情不好，要找你麻烦就很惨。他如果心情不好，我来给开钱。对啊。所以说啊，给你有什么切法的、啊？我们分四刀。啊，刚好顺纹逆纹一种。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。对对对。我就惊呀，但也不跟妈妈讲，拍薄。还有几虎嘛，来啊呢，左右各一刀嘛，几虎硬切一半，哦，左右各一刀。他说你把它划开。可是鸡胗好像卡顶啊，卡顶。阿妈煮卡久。其实不用了。不用。不用不用。等到卖煮卡久，卡袂遐老。嘿。哦，你在背后，但是刚对女生也好，其实配菜很配菜口感哦，口感。你等下加干，你加干来。哎，对不？哎，用炒的、哦，炒用炒的。它这个整个做法是怎么样？它其实是日式的做法。好，那你把最后你把酱油跟这个味淋还有糖放进来，然后借由这样子的炒的动作，让它整酱汁收缩，然后粘在这个肝跟胗外面。哎，好像都是这样哎。其实我现在这样看，我都看不出这日本料理除了这个味淋之外。是豆瓣酱干不是？豆瓣酱可加可不加了。它是姜干不是？嘿，姜。所以日本人做菜跟我们差别真的是酱料，他们用糖味淋。糖味淋比较多。他嘴。对哦。他用姜也用的多了。那其实这道菜其实可以不用加姜，也可以不用加这个豆瓣酱。哇，真的什么都可以不用加。因为我太太她的身体是比较寒。哦，卡冷啊，女生要吃一点姜、啊。可能不要姜哈，给她厚。我们不止你太太，有一半的女生身体，有七成的女生身体都很寒。我家有几把白芝麻。你老婆喜欢吃芝麻，我知道。公公有钙啊，我在。我们先放鸡胗。肝很怕很老。对，所以我们先放鸡胗先炒。哦。好。然后待会。而且肝也很怕不熟，怎么办？这好难拿捏。我想，很多人哦，妈妈好都会想说，猪肝还是鸡肝，用小火，因为怕不熟，怕它太老。错。啊，错，要大火。大火，你来得袂轻轻哦。你要用什么？外面的大火，让它外面热度有，然后用这个热度，让慢慢的来面吸干它熟。哦。这样才会嫩。跟鱼一样，对不对？很多人都说鱼要用小火煎，错。错。要用大火煎。中火啦，中火啦。中火。中火啦，而且要看鱼要看厚度。厚度了。对对对。啊，这给跟它差多久啊？你差不多差个差不多五分熟。你看它蓬起来呢。嘿。好，我们现在好差不多了，五分熟，我们把鸡肝放进来。哦，好，它放进来就大概就好了。哎对，哎，很快就变色了。很快。瓜子就给你切嘞。这个时候赶快放酱油。好，酱油，导游，酱油一大匙。一大匙。哦，味淋。好，味淋，半匙。好，半匙。糖。这两行那加起来是日本味的，日本味。哦，真的日本味，而且就是那个居酒屋的味道，对吧？有啊，啊，这都是居酒屋的菜啊。哦，这几瓶的居酒屋料理。啊，你等到它多放进去的时候，再收汁的时候稍微火小一点点。哦。你要让它省得收进来。就现在让它焖熟就对了。对，这个时候让它焖，它里面还有汁，等到这个汁都没有了，你就可以放进来。够香的。然后姜丝这个就。哎，那不是爱弄爱青椒白姜。不，白姜是要哪？白姜是要有油吼，有姜的味。啊，咱这边即嘛不是，咱平时加这个姜跟这个酱汁做伙，咱不会白这个姜，会搁一寡姜味，这个姜味它本身还是让它出来。当成那个酱料就对。对。他们够肯煮啊。嗯，啊，你爱加姜。后来就爱加姜味。来。没有几个女生不吃姜。哦，啊，现在放的差不多了，对不对？放一点点豆瓣酱，我姐比较喜欢买的吼。就咸的面呢，会不会少？不要常吃烫的食物呢。可以啊，可以。哦，中秋节跟你江西人买过。哦，江西人。好吃噶。哎呀，芝麻再撒上去，好漂亮哦。是噶呢。哦，然后。是不？啊，芝麻那边拢无吃嘛，是不？那边拢无吃。哎，无吃吧。哦。嗯。啊，搁碰碰的，不要吃搁有哟。哦。这个特别日子吼，吃这个吼，绝对好哩，就好。而且开胃。就好吃呀。真的哎，看起来就好好吃。我筷子已经拿好了，你看没有？我想你那个肝哦，入口即化。我想绝对不输法国鹅肝酱，也不输日本的鱼肝。好想吃哦，快一点。好，分不出哪个是肝。哇，妈妈，你看，好香哦。